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丁丁。今天我不在曼谷，今天带你们来泰国的东北部看看。今天一早啊，开车4个多小时来到泰国的东北部科拉。科拉是泰国东北部的大府，也是通往东北地区其他各府的关口，距离曼谷259公里，面积约20000多平方公里。今天丁丁带着孩子们来的就是科拉府的首府科拉城，所以啊，科拉和清迈差不多大，主要是过来开会的。嘿嘿，工作的动力不就是找点乐子吗？所以开会之前我一定要找一杯美美的咖啡。我现在所在的科拉呢，是中泰高铁的必经之路，所以这里是泰国未来比较有发展前途的一个府。科拉城历史悠久，是一座著名的古城，这里风景如画，经济繁荣，旅游业非常发达。等再过2年中泰高铁开通，科拉府就连接着泰国首都曼谷以及我国云南省的首府昆明，真是超级超级期待的。